咱们一起来看一下这台车排气管子冒蓝烟，呼呼的，吓得车主大哥呀不敢开了。这种故障看起来很吓人，但是维修起来非常简单。咱们从发动机的废气管就能看出来，全都是机油。发动机的废气管往外淌机油肯定是不对的，这就证明了发动机内部的机油从废气管的位置全部进入了燃烧室内，进行了燃烧，导致了排气管呢冒出大量的蓝烟。车主大哥在当地维修，当地的修理厂要给他大修发动机，更换钢筒活塞4配套。老铁们，你们的爱车以后出现了这种故障，千万不要乱修，盲目的把发动机给大修了。今天看我是如何正确维修。咱们只需拆掉气门室盖就能知道问题的所在。首先咱们看发动机内部非常的干净，证明这台车发动机不烧机油。咱们接着往下看，这台车气门室盖排废气阀的位置这块啊有一个排废气的孔，中间这个不大的小眼就是排放废气的。那么经过了检查，另一侧排废气孔的位置，咱们毛病啊就找到了，就是这台车的排废气的胶垫损坏了，看没看见里边已经碎了，两边的圆形胶皮没有了，只剩下中间的小眼了。那么这一侧的胶垫已经破损严重了，机油啊就会从着这个大孔大量的吸入到了燃烧室内，从而导致了这台车的排气管呢冒出大量的蓝烟，差点害了车主，大修了发动机。咱们今天的解决方案只需更换一个胶垫，这种胶皮垫非常的特别，中间有这么个小眼，它是专门吸收发动机内部的废气。有了这个原厂的胶垫，咱们气门室盖的总成也不用更换了。咱就说帮车主大哥省的钱，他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，他不香吗？看见了吧，这个胶垫装到了气门室盖上，这种工作的原理老铁们一看就会懂了吧，两侧的胶垫必须一样一致的。再来看一下它之前损坏的胶垫，这明显就封不住机油了。下面进行刷洗，然后啊进行装车，咱们一起来看看效果。我是来自辽宁省盘锦市的一名汽车修理工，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。每一台车必须做到以省钱的方式把车修好，也不辜负老铁找咱一回。修车呀必须得找准家，很幸运的是这台车的车主大哥通过了网络平台找到了我。发动机气门室盖安装完毕，发动机也启动了，发动机着火的状态也是非常的平顺。经过了着了一会儿车，后方排气管的蓝烟已经逐渐的减少了。这是前后修完的对比，这台车的故障咱们就完美的给车主大哥解决了，同时也感谢车主对我们的信任。看到这里的老铁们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满意吗？